看到大陆当红的视讯主播艺人毒药，大家好，我是国际级的视讯艺人，传说中的毒药，一双超大电眼大陆视讯主播毒药李雪薇出道六年人气超高，拥有800万粉丝和一副好歌喉的他，砸下150万人民币在北京打造音乐工作室。 我没有吃饭呢，我不要吃青椒，讨厌。李雪薇不但会作词作曲，发行个人 EP， 因为活泼擅长模仿，常在表演时角色扮演带来惊喜，让他月收入冲上7位数，打开投资大门。每次出去旅游，我都会去找一些观光点啊，或者是交通方便的呀，然后逛街方便的啊，这些去买房，然后比较有些可以出租啊，有些可以就是自己累了可以去那个城市休息。看准中国观光市场，李雪薇早在2年前下手布局房地产，砸下2000万人民币选在福建北京、上海一线或靠海城市，投资民宿、收房租，把钱给自己家里啊，爸妈，让他们去买啊，自己太忙了，没有太多时间去管这些东西，肯定有赚钱啦。如果没赚钱，我肯定会抠啊，该给我<笑>转账了。尽管过去上阵指数暴涨狂跌，李雪薇透露100万人民币资金给父母亲投资 A 股，从不过问盈亏，专心唱歌赚钱，展现口袋够深的投资实力。我的牵挂，我的渴望，结晶以后。三立新闻林月峰、陈怡杰台北报道。